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呢，我们来讲月球空心论被验证。尽管月球自人类有记录以来呢，一直都是我们的忠实伴侣，它仍然是一个谜码。那科学至今呢，也无法解释月球的形成，其不寻常的轨道与地球的距离、密度和组成的结构呢，这些问题呢，至今仍然未得到解答。目前呢，有一些理论就试图解释这些谜题，但是它们呢，并不能够回答所有的问题。而只有一个理论能够回答关于月球的所有的科学问题，那就是月球是由他人带到这里的空心人造结构。那让我们来探讨一下它的原因。我们一直被教导说月球一直存在，但是这一点呢是存在争议的，因为科学家们对月球的形成方式呢是无法达成一致的。关于月球如何与地球联系在一起的第一个理论呢是捕获理论。该理论就认为呢，月球原本在太空之中悬浮，飘进地球后呢，被地球的引力所捕获进入轨道，但这几乎是不可能的呀。另一个解释呢，就是吸极理论，也就是月球和地球呢是由早期的太阳系中的尘埃所形成。如果通过吸极形成呢，它们应该具有相似的特征。如果月球是这样形成的，它应该像地球一样也有一个内铁核呀，并且像地球一样应该是绕轴自转呀。但是这两点呢都不成立。还有一个呢就是分裂假说了。该理论就认为呢，早期的地球自转速度极快，导致了太平洋中的岩石呢被抛入了太空，而形成了月球。但我们后来发现呢，月球的岩石呢比海洋的岩石要古老得多，因此呢这一理论也不太可能。那最流行的解释呢就是大碰撞理论了，即是火星大小的一个天体呢撞击了原始的地球，碰撞产生的碎片呢逐渐就形成了地月系统。然而呢这种条件呢必须极其完美，概率呢也是微乎其微。而最近的一个理论呢，结合了上述所有的观点，认为大约在45亿年前呢，一颗大型的天体呢与地球相撞，几乎呢将其气化。那这种气化的物质呢就被称为塞尼塔，它快速的旋转而形成了一个环状结构，而月球呢则是在这个环的结构的边缘形成的，而这个形状呢就跟甜甜圈一样。所以呢我们仍然不知道月球到底是如何形成的。你可能会认为实际上登月并采集岩石的样本会解开一切的谜题。但当月球的岩石样本被带回研究所之后呢，反而引发了更多的问题。自1969年登月以来呢，月球的岩石和土壤的样本显示出一些奇怪的特征。在地球上呢，最新的岩石通常是基于地表嘛，而越往深处的岩石呢是越古老，这是显而易见的逻辑嘛。但是在月球上呢，表面的土壤呢比地下更深层的土壤呢更古老，表面的岩石呢也比地下更深层的岩石更古老，这完全是跟地球相反过来的呀。在地球上这种情况呢，只有在钻探、挖掘和采矿时才会发生，将古老的物质呢带到地表。但是在月球上呢，这种现象是随处可见的。如果月球是空心的，较古老的岩石呢就会位于表层，这是第一个空心的证据。此外呢，典型的行星结构是密度较大的物质呢向核心集中，较轻的物质呢向表面集中。而在月球上呢，这一点也被颠倒了，没有人能够真正解释其原因。而月球的表面呢是布满了数十亿年来小行星撞击的痕迹，因此你可能会认为撞击坑周围的岩石的年龄会不同，但是这些岩石的年龄却出奇的一致。而月球尘埃的化学成分呢也非常奇怪，如果月球尘埃是数十亿年撞击的结果，那为什么它的化学成分与周围的岩石是不同的呢？这是第二点。那月球呢没有磁场，但是月球岩石却具有极强的磁性。地球的年龄为46亿年嘛，但是我们发现呢，最古老的岩石呢却比这年轻的多，而月球的岩石呢则古老的更多，有些呢甚至可以追溯到太阳系的初期，甚至更早。所以在月球上发现了铀236和钠237，那这些放射性元素在自然界中也并不存在。在地球上我们只能通过人工制造这些同位素，比如说钛、铬、锆，在地球上很稀有，但是这些呢在月球上却非常的丰富。如果地球和月球是一起形成的，为什么会有如此大的差异呢？而这些金属恰好呢是已知最坚固的材料之一，具有极强的抗腐蚀性。如果你想加固一个结构呢，那这些金属正是你会使用的。所以这种结构加固就可以解释为什么月球上撞击坑呢，无论大小深度呢，似乎都相同。难道不同大小的陨石撞击坑不应该有不同的深度吗？这似乎就表明月球的表面下面是有一层坚韧的金属外壳，可以阻挡任何物体的进一步穿透的。如果在月球的表面放置某种仪器，我们可以检测到地震的活动，所以我们就可以通过故意撞击月球来测试月球是否是空心啊。但是我们确实这样做过。
那就是在阿波罗12号任务返回指令舱后呢，宇航员故意释放了登月舱，使其呢撞击了月球表面，然后呢就发生了非常意想不到的事情。地震测量仪显示呢，月球像钟一样持续震动了1个多小时，这还只是一个小物体撞击的结果。那在阿波罗13号任务中呢，一个更重的物体撞击了月球的表面，这一次呢，月球的震动呢超过了3个小时，震动的传播到了20英里的深度。这种情况呢，在地球上是根本不会发生的呀。由于地球上的密度很大嘛，震动通常呢都只持续几分钟，所以在地球上震动会随着向地心传播而减慢，因为地心的物质密度更高啊。但在月球上呢，震动呢会在40英里深处反而加快，这就表明了月球的内部呢不仅仅是密度极低，还可能存在着巨大的空心腔体。这是第4点。还有就是月球的密度啊也难以解释，月球的大小约为地球的25%嘛，但其密度仅为地球的1%。如果月球是一个空心的壳体，这样就能解释得通其密度的问题了。除了密度问题呢，月球还有许多我们在地球其他地方看不到的特征和巧合。比如说，月球更像是一颗行星，而不是一颗卫星。地球的大小呢，在太阳系中是独一无二的，没有其他的天体拥有如此大的卫星。这种情况呢，在太阳系或者其他已知的星系中呢都没有出现过。月球的轨道呢，也比预期的更接近地球，其轨道也是一个谜。它是我们观测到的唯一一个近乎完美的圆形轨道的天体。由于这种近乎完美的轨道呢，大小以及与地球的距离，所以月球在天空中呢，大小几乎呢与太阳完全的相同，这就使得我们刚好能够看到日食。而我们与太阳的距离呢，是我们与月球距离的400倍，而太阳的大小呢，也是月球的400倍。这难道只是巧合吗？当然不是。因为当足够多的巧合堆叠在一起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不得不调整我们的思维了。我们要把它变得更加的开放，我们要更加的脑洞大开一些。而这正是1972年发生的事情。苏联的科学家就研究了所有的证据和这些巧合之后，他们得出了他们认为唯一合乎逻辑的结论。他们承认他们的理论听起来很疯狂，但是他们说呢，月球不仅仅是空心的，而且呢，还是一艘在远古时代来到这里的宇宙飞船。所以我们现在必须要问，到底是谁建造了月球呢？那地球上的每一种古代的文化都有关于月球的故事，但最有趣的是，你追溯的越远呢，关于月球的故事就越少。如果你追溯的足够远的时候呢，有些故事甚至还提到了月球出现之前的天空。在公元前的5世纪的罗马和希腊的作家就讲述了关于普罗塞林人的故事。他说他们的生活呢是在阿尔卡迪亚地区，他们说早在月亮出现之前，他们的族人就已经存在了。玻利维亚的古代文化阿纳卡也提到了一个没有月亮的时代，阿卡人就声称呢，月亮呢是在11500年到13000年前呢出现的。如果你像我一样对古代的理论感兴趣的话，你就会意识到这段时期呢，正好有一个叫做新仙女木的时期相吻合。据说在新仙女木时期发生了各种各样的神话和神秘事件。现在回到非洲呢，祖鲁人的传说就特别提到了月球是空心的理论。他们就说啊，里面是住着一群智慧型的外星爬行动物的，这就是他们的信仰。而祖鲁人相信呢，月球是由2位神兄弟送入轨道的。而这个传说呢，与苏美尔人的信仰非常相似。苏美尔人呢，也有一个关于2兄弟，比如说恩基和恩利尔的传说嘛，之前宇哥讲过。他们是被称为阿努纳奇，是创造人类的外星人。一切呢，慢慢就开始吻合。而祖鲁人还相信呢，在月球到来之前呢，地球的气候非常的不同，没有季节，整个星球呢被一层层厚厚的水汽所覆盖。我们现在知道啊，月球确实稳定了我们的气候。如果没有月球的引力呢，地球的自转会摇摆不定，将不会有稳定的季节，潮汐、天气都会变得极其的极端的。所以月球的存在而使得地球上的生命得以繁荣。那再回到祖鲁人的传说啊，他们就说地球曾经是被一层厚厚的水汽覆盖，你只能够透过这层朦胧的雾气而看到太阳。当月球最终被放入轨道的时候呢，这些所有的水汽一下子都下降，而引发了一场灾难性的全球洪水。而每一种古代的文化呢，都有大洪水的传说嘛，而且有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呢，这确实呢是发生在新仙女木时期。所以世界各地的文化都有彼此完美同步的神话，巧合开始不断的堆积了。那祖鲁人的传说呢，就讲述了月球的到来以及如何改变了潮汐并稳定了气候，而这正是一直过去100年才被科学所理解的。然而呢，不知为何呀，古代的祖鲁人已经能够将月球与潮汐和季节联系起来了。所有的这些神话和传说呢，再加上关于月球的奇怪巧合异常的现象，就开始构成了一个引人入胜的理论。
比如说月球是空心的、人造的，并且是由远古时代的智慧生命放置在这里的。但巧合不是证据，神话也不是证据，我们需要了解月球最近发生了什么，看看是否能够用实际的证据来支持我们的观点呢？幸运的是证据找到了。科学家就告诉我们月球是一个寒冷无生命的地方，它没有大气层，说它数百万年以来都没有地震活动，与地球不同，它的核心是冰冷的，被认为是一颗死寂的世界。然而月球上却出现了很多活动。在1971年的3月月球上出现了一片涵盖100平方英里的水蒸气云，持续了14个小时才消散。而月球上本不应该有大气层，但在那里的14个小时里它确实存在。而事实上过去的100年里也有6位的天文学家记录了柏拉图陨石坑中出现的发光的雾气。同样的陨石坑，同样的雾气，多年间多次出现。而月球上到处都可以看到巨石滚动的那种痕迹，这已经够奇怪了。但巨石如何滚动数英里然后上坡呢？自亚里士多德时代以来天文学家就观测到月球的表面出现奇怪的光，有的时候甚至能够用肉眼看见。而 NASA 甚至报告称在1540年到1967年之间有570次无法解释的月球闪光现象。奇怪的光的目击事件一直持续到今天。在1992年阿列斯塔克斯陨石坑被拍摄到显示出一道发蓝光的光，现在被称为蓝光了。这一异常现象自那以后每隔几年就会被地球上的望远镜所观测到。有些人甚至推测这就是一个核聚变的反应堆。而这些神秘的光和雾气的事件发生的如此的频繁，以至于它们甚至有一个名字叫瞬态月球现象。那事情就这样开始变得更加的离奇。有许多的照片显示月球的表面似乎有人造的建筑，高达数英里的塔对称的结构而这些物体都被天文学家和探测器甚至是宇航员自己拍摄到过。而最大的一个异常就是为什么我们再也没有回到过月球呢？卡尔沃尔夫中士曾经在美国空军担任技术员，他是负责修理设备的，他处理的是从月球卫星传回的图像。那根据沃尔夫中士的说法他说那些照片显示了月球上是有一些人工建筑的，他将其描述为一个基地。这一点还得到了与沃尔夫一起工作的另一位技术人员的证实。沃尔夫并不是一个 UFO 或者是外星人月球理论的拥护者，他只是一个技术员。他说他原本很兴奋地期待在新闻上可以看到这些照片，并希望 NASA 向全球公布还解释什么。但是当这些照片从未出现的时候，他感到非常惊讶。而这些照片是 NASA 早期发布的内容之中就被发现的。而这些结构是非常巨大和高耸的，你甚至可以看到它们的阴影。那这些照片我很想了解更多，但是他说我无法做到，因为它们已经被删除，已经不复存在了。几乎就在这个阿波罗11号登月后不久宇航员们就表示他们也看到了一些让他们震惊的东西。看看他们返回后举行的新闻发布会，这些人看起来并不像是创造了历史，而更像是经历了改变人生的体验。他们看起来很悲伤、恐惧、不安，甚至有些沮丧。那为什么我们再也没有重返月球呢？是否有可能阿波罗的任务发现了一些远古文明早在几个世纪以前就已经知道的东西呢？一些有声望的科学家就认为这是唯一能解释一系列月球谜团的答案。月球并非是我们所看到的那个样子，也不是我们被告知的那个样子。月球是空心的，是人工建造的，并且是从某个遥远的地方出现在地球轨道上的。那么科学如何解释空心月球或者是飞船理论的呢？首先就是月球形成仍然是个谜，所以科学得0分。那密度问题据说是因为巨大的撞击之后，地球上地幔形成了月球，而地幔的密度远低于地核。问题是巨大的撞击的理论可能并不成立而关于地球和月球从一个大的环形结构形成的理论也是无法解释密度的差异问题我们被告知月球像钟一样回响是因为月球的密度低，而且月岩石中的水分较少，所以震动传播的就更远。这一点也无法被证明那现在NASA 声称通过他们的地震观测我们知道月球是空心的，这有一定的道理，但这仍然只是推测事实上我们甚至不确定地球的中心到底是什么，更不用说月球的中心了。以至于那些结构有人说它们是阴影的或者是光学的错觉是表面的玻璃状的斑块的反射虽然空心月球飞船理论确实是一个大胆的假设，但是当我们开始研究这个故事的时候我就认为这会是一次有趣的旅程，一个可以用科学解释的纯属阴谋论的体验。但事实并非如此。
有太多未知和无法解释的事情了，让我们对关于月球的官方的说法呢感到不信任和不安嘛。如果没有问题的话 ，NASA 为什么要 PS 图片来隐瞒呢？大家觉得呢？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也就讲完了。别忘了订阅关注宇哥的频道啊，看后续更多精彩内容哦。